候选人侯友宜来到屏东慈凤宫参拜，又方送上粽子祝他保重。但目前再也分裂，情势可不乐观。前一天，郭台铭就提出三只小猪要团结打败大野狼。你认为你是大猪还是小猪？我亲自三次登门拜访，不得其门而入。今，波罗耶和咖啡，你骂啥？ 我更应该展现更大的诚意，再次登门拜访。侯友宜话中带酸，他这趟下屏东，屏东市长周佳琪全程陪同，但周佳琪的爸爸就是挺郭的屏东县议长周点论。看来国民党地方派系还是侯郭双边押宝。前国民党立委邱毅就预测，郭台铭虽然登高一呼，但侯客两人不会正面回应，所以郭台铭的下一步应该是短期内找到副手，宣布参选进行联署，以战逼合作。想要鼓吹他不断的去联署升温。 有更多的筹码的话，我觉得是大错特错，只是陷害郭台铭而已。如何有效地去整合？当然，这是一个很好的概念了哈。那当然，只是说郭董事长现在提出这个，当然我也承认有技术上的这个操作上的这个困难。主流民意大联盟，谁要当盟主？各侯郭阵营各有盘算，想谈整合难上加难。 是的，想谈整合难上加难，才能够如果按照郭台铭、按照柯文哲、按照侯友宜来讲，刚洪陆委员大家都有讲啊，国民党今嘛好声势有稍微拉回来一点，包括党中央做了很多调整啊，各无微博哎，但问题是郭台铭的声势看起来也蛮厉害，现在如果以侯友宜是往上拉一点点，郭台铭再继续观察，柯文哲往下掉，这三个人拉扯其实也没有很多，到底这三个人谁会当老大？ 嗯，结论讲得倒来了吼，这个我想，这个吴子嘉意见中来唔捌共款，但是这吴子嘉讲柯文哲未选总统，其实咱伫迄这个民视的台湾向前啊三个月，在那个陈山人就讲柯文哲未选，啊，咱以柯文哲啥未选来分析这个代志，吼，第一个咱以这个因为总统选举唔是讲总统选举尔，佮有政党票，吼，啊佮有区域立委票。 咱一两千零八年开始，因为总统是1996年开始选，到即摆是第七遍，吼，第七遍，吼，啊，迄个立法委员单一选举是2008年开始，所以有形成，即即摩安尼夹起来，咱以2008年以后，诶，即个选举来看，总统票、政党票、立委票、三种票绝对拢袂共款，共款比例，吼，啊，咱有一个差别，你讲比例无共款，比如讲，迄个，比如讲民。 伊立控，立控，你蔡英文提五十七趴，伊嘛吼。对。民进党政党票提偌济？33%哇。差真济，应该来讲五十几只票啊。立法委员提39%哇。嘿。吼，立法委员提39%高票哇。所以，那伊政党票来讲，总统票参立法委员票，民进党差二十五趴呢。差伤济啊。啊，但是国民党差较少，国民党拢差3%至7%。哦。啊，但是这种差别就讲，照你讲是总统是都是党。 推出来候选人，参政党票两张票会较晏嘛吼，啊，因为区域票每一个所在有无同款，诶，即关系会暗来扯起，扭来扭去，啊，但是理性来讲来讲，政党票参党票应该会活，啊，但是民进党袂活啊，因为民进党佫爱负担讲，即台湾民主的进步，讲其他的小党，像初期的即民众党啦。 时代力量啦、啊，台联啦、啊、基进、嗯、会分这派系。啊，国民党差不多啦。国民党总统票，因为国民党的基本盘就是国民党的地方派系，就是即马像赵英美啦、吼，即、這个周登伦啦、谢展林啦，也是讲像鲍坤奇啦，吼，也是讲像伫咧华联的是张俊，遮拢是地方派系。嗯，吼，即地方派系就是过去国民党黄金体制所建立的两个系统，所以因咧化工60%、60%。 这60%就是咱台湾民主化还袂完全开通了，因认为讲这60%就是因的过错，嗯，因就认为讲这因只要夹起来就会过，但是吼，即马伫咧国民党来讲，国民党加在啦，侯友宜吼，侯友宜我讲侯友宜没有抽象能力，讲话讲话即马会晓骂人，无唔对，有实质的骂人能力，但是脑袋没有实质治国的抽象能力，但是伊加在，敢若国民党敢若金溥聪咧选举啦。 好，啊，佮有当赖少廷嘛咧选举，金溥聪起来了，我即要互大家看讲，我即个拢咱伫咧吼
好，咱看这个哈，这个是国民党因所讲的60%啦，吼，这60%内底，这底盘吼，这个底盘本来就是挺好，啊，挺好，照你讲要有朱立伦，但是朱立伦无把这个踢掉的，所以有流失，流失去柯文哲，流失去郭台铭，啊，这边金溥聪来踢掉呀，踢掉就要水位来到这齐强派，啊，齐强派多红路讲啊，齐强派这分林的丢甲齐强派，江淮加甲齐强派，吼，啊，这个。屏东的这个周典论，伊嘛齐强派，啊，佮有内底小鸡，虾米徐小新呐、啊、罗志强啦、啊、王宏威啊、游淑慧啦、啊、好叶元之啊，这拢是齐强派。但是基本上来了了，对这个少年的齐强派，拢哦出刀，伊拢惊着，拢揪断伊啊。但是地方派也无咧插伊啊，地方派也袂使。所以郭台铭伊即马就是挖这个哦，地方派的这个30%内底去救阿救。啊，你救啊！影响就啥？上紧张的就是柯文哲。嗯，所以这个吴子嘉的推论，长话的推论，拢赶快就讲，因为柯文哲民众党已没有地方基础。对，民众党伫个地方议员吼，全台湾912个地方议员，民众党才14个尔。嗯，啊，伊有5个不分区，19个，也就是讲，伊有实际上有攻击的，伫个全国才19个。但是，温瑶你知影无？国民党偌济你知无？国民党拢用1,750,000，差遮济啊！敢若议员好啊，敢若议员，国民党一家无党加起来就600几个啊！就是民众党的基础无够在啦，无够在，啊，所以无够济啦。现在咧，即摆咧看，足侪人看衰迄个郭台铭，感觉讲这地方派会甲骗，但是地方派的伊即个借郭台铭咧，甲党中央，因为朱立伦讲伊拢是牛鬼蛇神妖魔怪，吼，所以伊借即个郭台铭的力。来参这个中央党部咧画帕拉根，要争权啦！啊，即个伊透过啥物？透过咱即个地方吼，地方政治的第三大党，唔是凶啊，唔是时代力量哦，嘛唔是民进党，是无党，无党拢做全国912个，一占228个哦，28，所以郭台铭就是这228地方党部，伊透过伊来人数，啊人数嘛是全国的乡镇。乡镇市区，吼，咱全国拢总有7,744权力啦。这7,744村，这议长，啥物所议长？议长下骹所议员下底所乡镇市民代表，乡镇市民代表下底所权力长，安尼是一路来，这叫地方政治啦。这叫地方政治。所以郭台铭是猎头，然后这人下底咧行，因为这人要来行。因讲三只小猪嘛，啊有喷滴就行啊，对不？啊有喷个倒落，滴就住就叫啊，迄叫做，迄个过去国民党叫滴假喷的政策。才能够你水讲，这个民调这个态势看来较健康。对啊，所以现在差不多安尼啊，侯友宜应该是赢柯文哲啦，是最后赢嘛，一开始咱预算未掉，最后赢啊，所以卖算啦，艺术家呢，不是啊，所以爱逼啊，所以这无动的，还是讲像丢硬币啦、假电影，因即马是少，即马咧逼迄个柯文哲来参迄个郭台铭合作，是哈啊，我即马讲就讲，现在最后柯文哲未算，因为人性啦，因为。伊即摆即个党是同款是一人政党，但是伊无宋楚瑜的行政经验啊，伊无宋楚瑜迄种心胸遐开阔啊，吼啊伊的头壳，伊毋是巧，迄叫做干巧。伊真咱正经一个政治人物巧，伊会想足侪方向，但是遮个特质柯文哲拢无，啊所以伊要让即个党继续活落，伊即摆爱继续去活到后一届的总统选举，所以伊这个。伊要那个伊的民调，伊即摆的民调20%嘛吼，25%嘛，上关接近30%。这30%，咱都要讲的，30%的总统票，要那变成政党票，你爱有下底有困难哦，有困难。总统票变政党票，啊，所以伊个下底无底啊，无底，你安尼吼，敢那跳落大海的时候，你落无底，你会浮啊，你会浮啊。所以我迄个表就是讲。柯文哲是浮在管顶，所以浮在管顶的时候，会去有组织的，诶，郭台铭吸纳，所以郭台铭即马是因为结果未出，唔知嘛。但是伫理性的推，伫理性佮熟悉的基础管顶，郭台铭有这个能力嘛？因为伊用超能力转换成组织嘛，还变成喷嘛，喷倒落滴倒来啊嘛，好，喷倒滴来，所以不管是几只小猪，好，谁是大野狼，谁是大猪，谁是小猪，谁就这其实。会当看下都清楚，所以徛伫咱国内，咱即摆讲国内，徛伫咱国内政治来看，吼，
这个郭台铭伊的人数，大概要要时间啦，反正九月十三到九月十七都会出来嘛。所以伫咧九月十三到九月十七，伊正式吼，我只讲会出来，就是包括伊的副手、副总统林顺做伙出来。伫咧出来进前，拢是咧等柯文哲当时要来讲。啊，来讲的时阵，伊会当免人数，伊即摆甲咧人数全国7747人，假设伊要100万，伊来人数150万，150万的新部差不多20亿。嗯，因为全国7747人嘛，那些投票数有15万趟嘛，啊，你即摆来分金，来讲一趟200个，一趟200个，安尼唔只有超过150万，啊，150万按来测计准，啊，袂剩100万，安尼唔只有气势，我讲这20亿。哦，我卖人数，我变成专做民众党的基金。哦，伊即马会当安尼，会当安尼换嘛？吼，啊，但是不是安尼？来看最后结果是安尼。最后，咱即马讲着，伫咧画什么大野狼，什么兵凶战危。咱即马，我甲咱所有的好朋友讲，以国际来看，咱伫咧国内吼，啊，关出来，大家咧直接讲啥？民进党兵凶战危啦，啊，国民党有法度和平啦。我咧讲，七件选举，咱七件的总统选举，伫咧第一件选举的时阵，吼。投票前20天，中国拍飞弹的家人高雄，迄嘛是兵凶战危，有啥物代志无？阿扁啊，2000年政党轮替做8年，有发生战争无？哈、哦，即、這個、马英九国会都做了做总统，8年有发生战争无？蔡英文8年有发生战争无？但是结论是安那？结论是中国共产党变成一只大野狼，好、哦、无？咱是最近就好啊。伫个咱今仔日8月18日，伫个即马会知啊时阵，美国。即、这个三个美国、日本、韩国，伫咧美国总统诶大会上，因签署一个声明，内面最重要就是承认中国威胁，然后爱确定台湾海峡和平、安全、稳定。所以大野狼就是中国共产党嘛。结果伫咧咧台湾要选总统诶，不管你是你认为你是中国人也好，还是你是中国人、台湾人也好，还是像赖清德，伊清楚伊就是台湾人。咱共同的敌人就是中国共产党，中国共产党的大野狼。所以你是要做猪，还是不要做猪？咱总是咱来做人啦。那都才能哥讲的这个三只小猪吼啊，郭台铭是安尼讲啦。不过郭台这个才能哥是说，我来喷啊啊，猪会过来，他没有毁，没有轻蔑的意思啦。你在解释说，其实算计的时准有很多猪丸，对啦，有很多时候这个资源都很重要。我帮才能哥来说明一下。稍回来，明姐告诉大家，他并不觉得郭台铭即回的张婚礼这个所谓的座谈会有变斗，也想啥写今后。明姐认为郭台铭现在民调。还是很危险。稍回来。翻转方块酥，画像看厉害。没有人能阻止。里面也不是省油的灯啊！啊，赶快去关掉它了，关掉它了。一次两遍。